港女自拍神器炒价过万。咦 ，BB 啊，听讲有部新自拍神器出咗喎，啊，就系佢用紧嗰部啦，有得美颜，影完好靓噶，买俾我啊！哇，呢个自拍神器差唔多成皮嘢噃，而家出新一代咪仲贵，傻定嘛？嘿 ，BB， 你唔用自拍神器都咁靓噶啦。咁呢部 TR15 咧出咗大概一年到啦，咁都仲卖紧7980元嘅水货机。咁如果你话行货到时以个 TR35出咧，预计个价钱都要9000多元啦，因为一定系炒价嚟嘅，啱啱出嘅，就算你去八号买，可能都要成10000元左右。哇，咁巴闭，有乜新功能先？1210万像素，21mm 广角镜头，3寸触控屏幕 ，WiFi 全相，通通同旧嘅一样。咁新喺边呢？新嘅珍珠同玻璃鳞片涂层喺唔同灯光同视觉下面都有轻微嘅变色效果，细心啲应该睇到嘅。姿势拍摄即系自动每3秒影一张，会连续影5张。仲有语音倒数提示，好似影紧贴纸相咁啊！按揿快门前后约0.2秒，影多2张相，避开啲眨眼位。这个玩法咧，就系最多拣5张相，再拣音乐，相机就会自动制作有过场效果嘅短片。大约20秒到就搞定，不过揀嘅歌唔多，怕且好快玩厌啦。功能升级唔多，但价钱呢就升得多噃。唔使挨贵机，可以谂谂呢部180度反屏嘅三防相机，啱晒夏天落水用。同 TR35 一样，有21mm 广角镜头，自拍好 easy。不过完美人像模呢，就唔似得 TR35 咁有12级调校。G850 红润啲，够自然。TR35嘅6级美颜，皮肤明显又白又滑。但计炒价咧，一部就等于4部 TG850。拣边部都好啦，有个港女友嘅港男们都系储定钱白啦。